宋志平呢，那叫一个雷厉风行，嗖的一下就把碗筷给收拾得无影无踪，桌子干净的能照出人影来。等他溜达回客厅，嘿，廖凤英已经施展瞬间移动大法，人影都没了。宋志平瞅瞅那半开着的房门，心里跟揣了个小兔子似的，砰砰直跳。他想跟廖凤英好好聊聊，又怕他一激动直接给他来个闭门羹，他心里头那个纠结啊。但转念一想，廖凤英现在对他爱搭不理的，那也是他自己做的，既然打算好好表现，将功补过，那就别抱怨了。于是他深吸一口气，还是没勇气推开那扇门，决定耐心等待，总有一天廖凤英的心门会为他敞开。宋志平决定慢慢来，用行动感动廖凤英。他强打起精神，又把家里来了个彻底大扫除，破旧的小屋瞬间焕然一新，就差挂个欢迎光临的牌子了。接着宋志平又跟个大力士似的，把黑白电视机给挪进了里屋。那电视啊，方方正正的，简直就是老古董界的明星，按键都挤在一块儿，换个台还得跑到电视前面去捣鼓。虽然宋志平心里头直嘀咕这电视太 out 了，但在1979年那会儿，有个电视看那就是天大的乐子啊。他插上电源，开始检修起来。嘿，这电视还真不争气，显像管灯丝不亮，喇叭也不出声。宋志平一瞅，故障出在稳压电源上了，可他手头连个像样的工具都没有，这可咋整？没办法，宋志平只能硬着头皮上，凭着一股子蛮力和经验开始捣鼓。他估摸着电路这儿那儿都不是问题，调之后，嘿，图像居然恢复了。他心里头那个美啊，就像中了彩票似的。再一检查，发现元器件管角都氧化了，这才导致电源短路。宋志平赶紧拿起烙铁，给那些银角来了个西装美容。这边宋志平忙得热火朝天，那边廖凤英却是翻来覆去睡不着。她明明累得跟条狗似的，可脑海里全是宋志平的身影。宋志平这突如其来的转变，简直就像变魔术一样，把她给整懵了。难道说宋志平这回是真的打算重新做人了？廖凤英心里头那个嘀咕啊，就跟嚼了炫迈似的，根本停不下来。